这个仪式呢，主要的是在感谢我们的祖灵，谢谢祖灵给我们这么丰收的一个食物。然后呢，为什么都要有男孩子呢？这是我们的一个喇喇，然后在这个喇喇里面挂在树上是对祖灵的祈福。我们希望祖灵在未来的一年也给我们像现在一样的生活，因为太阳族是不贪心的族群，刚刚好就好了。所以你会发现我们的祭祖的一些东西跟大家准备的不一样。一般我们在平地族群，我们拜拜是不是会做得很丰盛？可是你有没有发现我们的东西都是小小小小小小一块？因为我们要告诉祖灵，我们很祈福，这样就好了。好，要呈现的是要告诉大家是这一块。嗯，溪口部落的导览游程最近几年都配合桃园县政府开办的原住民部落观光巴士旅游活动啊，连接卡斯闹部落的有机农场、河流部落的溯溪以及库志部落的清水之旅，让游客、可以在一趟游程中感受到各部落不同的风光与文化，因此也吸引了源源不绝的游客，更带来部落的商机啊。所以这个会吸引游客，就是他可能看不到哦，说相同的很多，然后甚至已经做到什么阶段了，是客人来了之后跟我们预定他要的图形，然后我们客制化直接寄给他，做好寄给他，所以这个就直接是成为他们的直接收入了，直接收入了，对。哦，所以有导览的部分，也有手工艺品的制作，对，然后这个就现赚的了，对啊，真的啊，这样钱才能够留下来，人就会留下来了，哦。所以现在是草创了，所以东西不是很多了哈。对对对，因为我们还在努力当中，而且比较偏客制化。对对，以后这一区就会变成我们手工艺品的展售。对，哇，很常看到是这个啦，但是这个很难得看到，这个就是一种创意的来源。哎，这个是长公能戴的帽子吗？这个是部落头目戴的帽子。哇，我就说长公是泛指有地位的人呐、啊。有地位的人才能戴，而且这个又刚好在溪口部落有一个这么厉害的老人家，他真的很会做，是我们黎明福祈老。哦。他是真的很会做，所以他虽然年纪很大了，他还是有在国中教学生做所有的泰雅的传统的一些编织。上面那个金纽扣是什么意思啊？其实在过去哦，就像我们其实原住民都差不多，我们自己在地部落能有的大概只有边边旁边的东西。对。然后呢，我们能够有这个呢，是做装饰。以前其实是贝壳。哦。只是现在我们就看到现在有流行什么，就给它放上去，是为了美，很漂亮的意思。哇，那如果以前这个脚哦，就是山猪嘛，对，猎人勇士，真的了。现在可能就要换 LED 灯了啦。对，真的哦，流行哎，流行。